蔡英文是个无底洞，而赖清德是个恶魔。柯文哲父亲柯成发老先生告别式，一开始柯文哲如果参加丧礼，必须穿球衣，全身佩戴戒具。但后来柯文哲正式现身的时候，没有戒具，全部旁边都是警察，比什么重刑犯都还要夸张。念完祭文，待了83分钟，接着就被警察拉走。大家都要喊说：怎么给那么短的时间？北所怎么说？全程依羁押法规定，我已经赏你，你还想怎么样？没关死你这王八蛋已经很好了，非常之恶劣。这就是政治啊！他太低估赖清德那恶狠狠的斗性。唯一能救柯文哲的方法，只有2028政党轮替。如果不发生外部情形的话，2025大罢免，你不是青鸟的，你一定要出去投票。该罢免的要投下去，不该罢免的千万要给他不同意罢免。接下来每一步都是攸关生死。柯文哲只是个例子啊，赖清德正在滥用他的权力啊，他正在一道一道的把他心中对柯文哲的厌恶感一次又一次的鞭笞上去。现在根本不怕柯文哲，他是多想继续虐柯文哲。他如果今天真的是好心好意来着，他就会让柯文哲让他主持完家祭，送到柯老先生火化为止，同一家做出来的卡，这里有头衔啊，这里为什么没有头衔？我说干，这种政治人物最喜欢玩这种小把戏。你不是要跟我选总统，那我故意让潘孟安就写全衔啊，我故意不写全衔啊，恶心你啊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今天柯文哲父亲柯成发老先生告别式。柯文哲之前即将奔丧，有诸多的冲突问题啊，就是柯家跟北所之间，跟民进党政府之间有很多的不愉快。主要集中在柯文哲到底参加丧事参加多少，何时可以参加丧事，一度还传出柯文哲没有申请不是北所要挡你。那还有开始有讲到柯文哲如果参加丧礼的话，必须穿球衣，全身佩戴戒具，这当然当时引起相当大的震撼。那另外北院也让柯家后来可以先解除通讯禁止嘛。那在10日的上午呢，新竹市立殡仪馆举行告别式。那因为柯家的老家在新竹了，当时第一时间传出来的时候，预计只可以停留1个半小时，预计呢9点到9点30分，9点40分到11点公祭柯文哲呢是获准奔丧，但后来啊，可能是因为外界给的压力真的很大，到柯文哲正式现身的时候呢，你可以看他没有戒具，球衣呢也被这一件看守所所公发的黑蓝色外套给遮挡起来。这里面最大的争议就是柯文哲并没有在原本的时间到场，然后甚至传出呢只能待到公祭前，当时让小草非常的愤怒说你怎么可以让柯文哲只待半个小时？最主要恐怖的地方是竟然有8名保政署的警员。我觉得民进党现在根本不怕柯文哲，他是我想继续虐柯文哲。1、2、3、4、5、6、7，据说旁边还有一个，这个状态的柯文哲对于民进党是没有任何害怕跟杀伤力的。你可以一样出动8名，但你可以不用进去，你里面留4个戒护，外面留4个可不可以？所以就是入柯文哲，不是怕柯文哲。柯文哲落泪，无法陪父到最后，一生遗憾。我的父亲柯成发曾梦想和他的哥哥一样，念台大医学院当悬壶济世的医师，却在14岁时遭遇了228。我的祖父被抓走，在狱中被讯问、拷打3个星期，释放后卧床几年，抑郁而终。祖父倒下后，下面还有好几个弟弟妹妹，所以父亲只能去读新竹师范学校，念书用公费，毕业后薪水都拿来供应弟弟妹妹的成长。没有机会当医生，也没有机会念大学，是我父亲的遗憾。虽然父亲的人生会被当年的白色恐怖所剥夺，但他还是努力的工作，他是柯家最坚强的支柱和靠山。几年之后，228不再是社会经济，却变我最尴尬的日子。每一年一到228，父亲参加完纪念活动，他就是一路哭着回家。我知道，就是父亲一生都没办法走出的阴影。这是为什么每年228我都去参加一日北高或一日双塔的自行车活动。我用汗水替代泪水，走出忧伤的情节。2013年，当我可能参选台北市长的消息开始，我父亲从新竹搭车到台北，跑去台大医院劝我好好当医生。他说我在228失去父亲，我不要再失去儿子。我最后的决定让您这10年来为我操心不少。我的人生这个转弯，更让您在临终前失去了儿子的陪伴。去年8月，父亲正在住院时，我因各种司法罗织的罪名遭到搜索、羁押。身为一个急重症医师，行医30多年，我竟无法在我父亲最需要我的时候亲自照料，为父亲的病情做处置，只能在父亲发出病危通知时，在重重戒护下被带到医院。前2次，父亲还睁着眼睛看我一眼，结果2次都奇迹似的好转。我知道他一直在撑着等到我出狱，但我又只能短短的停留半小时。我知道父亲一直在等我。
他以94岁的高龄，以这样的病体强撑了6个多月，直到他的身体再也无法负荷。我却再度让父亲失望，最后还是无法在最后一刻随侍在旁。连父亲过世的时候，都是隔了1天才有律师转达。父亲终于撑不到，我可以回去陪伴他，这是我一生的遗憾。念完祭文，待了83分钟，柯文哲最后谢谢大家，特别在我最困难的时候，所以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今天的帮忙。公祭的时候，作为家属，长子必须送客。可是今天很可悲的地方是，柯文哲不能送客。我相信这也是他为什么最后情绪整个失控。所以柯文哲当然最后他是绷不住，他肯定要绷不住，没有办法的事情，这怎么办呢？接着就被警察拉走了，因为该回笼了。就在回去的时候，他太太真的绷不住了。当他脱下了丧服的那一刻，旁边8个警察一拥而上，柯文哲要被带走了。拉开大门，柯文哲一身球衣，准备离开父亲告别式的现场。太太陈佩琪哭得好伤心，死死抱着柯文哲，难分难舍。大家都喊说怎么给那么短的时间？北所怎么说？全程依羁押法规定，我已经赏你，你还想怎么样？你柯文哲还要什么啊？你小草什么屁呀？这就是赖清德，就是民进党嘛，没关死你这王八蛋已经很好了，没抓几个小草起来已经很好了。你自己看为什么四叉猫毫无悔意，弄死一个小草毫无悔意？四叉猫那什么态度？谁给他撑场面啊？不就是青鸟头给他撑场面？那弄死几个小草，在他们里面是战功彪炳哦，是身上别勋章哦。少数还真的比较不怕清德的人，今天都有出席。老柯也说要来送最后一程，这一点我给老柯称赞。今天阿扁也去了。我跟你讲，更恐怖的来了，赖清德这个人是毫无底线的。赖清德有没有送花篮？有，可是为什么到了最后，民众党把他给收起来了？为什么？首先呢，有派人说要来致祭，不是他要亲自出席哦。当然柯家祭是婉拒嘛。再来，你看他的花篮哦，陈发老先生千古，赖清德尽调。陈发老先生千古，总统府秘书长潘孟安尽调。我就觉得很奇怪，同一个都是潘孟安去订的花篮，然后为什么潘孟安用全衔，赖清德不用全衔呢？你有没有想过？我不由得用一个政治历史学的角度，用一个坏心眼的角度去解读这件事。第一个，你赖清德权力长得这么紧，你没有办法让柯文哲多待一点时间吗？现在陈水扁在外面就是个特权啊，这些特权都是总统随便放个屁都可以做得到的事情。正常来说啦，如果他只要送个陈发老先生亲吻，他应该要写总统赖清德，而且给柯文哲这么糟糕的待遇呢，而且还让北所出来说一切依法行事，谢谢指教。所以我就觉得这就不是单纯的表演问题了，2个字啊，恶心，4个字，杀人诛心。为什么后来民众党把它收掉？当然是不想看，但我告诉你，我个人的感觉是这样的，故意不写全衔嘛，恶心你啊！你不是跟我选总统全衔？全部的头衔，中华民国总统赖清德，我只要写个总统赖清德吧。我头衔为什么不挂？为什么潘孟安挂头衔？不是很奇怪吗？这逻辑不通嘛？不是，因为如果赖清德今天是好心，他不会是这样处理。柯文哲案子都结束了，现在在诉讼阶段，也没有什么新证据了，剩一个局势在外面晃，差不了多少了啦。那为什么柯文哲出不来？因为柯文哲刚才选总统输了嘛。为什么挂头衔呢？我挂头衔还给你送完，代表什么？我有个正式的个官衔的代表，我是以我的官身，那个官薪来给你致敬，那是给你抬咖。有些人会说过度解读啦，或什么，你可以自己想一想啦，我也不想要再多讲什么，反正我只能跟你说啦，台湾的政治人物就爱玩这套，尤其赖黄这些人都特别爱玩这一套，恶心你一下我也开心管你怎么想，反正我恶心到了嘛。从前面一路这样判读下来，赖清德是安好心要让柯文哲办丧事吗？赖清德是安好心要让柯文哲得到同样是戴罪，就是阿扁是判刑确定的呢，阿扁可以活蹦乱跳全程参与。柯文哲一开始还要给他上手铐脚镣，还搞了8个警察来大肆介护。所以给大家一个结论政治失败的代价何其之巨大，我想可能大家都看到了。柯文哲这一幕这一景，他所反映出来就是赖清德的心态，反映出来就是民进党如此恶劣下流低级现在的状况。那你也可以看到柯建铭不是真疯柯建铭是怎样装疯有权利不用，怎能彰显我有权利？你从这里面来看，你就知道赖清德就是这种人。但是一个悲哀的结局有另外2点。第一个，柯文哲再起再难了，今天全家都情绪崩溃，代表台湾曼德拉终究是个政治口号，他就只是柯文哲。第二个，哭完之后收起眼泪，君子报仇不用3年3个月后就见真章了。所以跟大家讲一个很现实的问题，马上6月7月大概大罢免就来了。2025没有赢，2026肯定要输，2028输透底。
那真的柯文哲就牢底坐穿，那真的就还有人要进去关。所以接下来每一仗都是4个字，叫做血流成河啊。